翁佩珊写给爸妈的一封信。亲爱的爸妈，祝你们双亲节快乐，希望你们健健康康，快快乐乐，祝愿我们全家平平安安，事事顺心，嘿啊翁啊花大，期待我们的金马轮小旅行哦。祝天下爸妈双亲节快乐，900个祝福，爱爸妈99。